嘗過了挫敗幾次，挨過了背叛幾次，才放棄昨日的幼稚。而世界再靜不了，而對抗再動不了，誰可堅守那些弱點？誰信仰每日改變？誰放過背後的劍？人活着自然亦難免。假使手亂會漸先，誰背負諾言？無人可以叫巨輪停下半秒，良心發現可否再讓我開始？但天可有半點公義，如何可將它扭轉？抵不過隻手遮天。誰可改變叫巨輪停下半秒？良心發現這黑暗會否終止？越轉越糊塗，越錯亂，今天轉身已是太遲。呢個世界變咗㗎啦，個世界一路都冇變到。